今天呢，我们来尝一个那个内蒙古的一个奶制品，叫乌日莫。我昨天快递到了，放了冰箱里放了两天，好难挤啊，特别硬，比奶油难挤。这样原味的尝一下，我刚刚尝了，奶味很重，但是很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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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拌它这个叫什么炒米，拌的炒米就中和了。我们再拌，听说这个在内蒙古他们是当早餐来吃的。花椒的味道特别重。